从我第一眼看到你开始，便知你假以时日，定是不世之才。陛下这么多年没有选过人，既然他选择了你，你就应该安心地在他身边，尽力保护他。以后他说的一切，你都要听从他，好好地保护他。你如此伤他，他会恨你一辈子。这对他的确很残酷，只有让一切逝去，慢慢用时间抚平。我死了，他会忘记。我一时追逐，忽然沉土，又亲自嘲讽。愿我不逆征路，细雨朝暮，江山寒风骨。愿我青春披覆，回忆一顾，落魄也投入。承蒙你的眼下有一事，唯你不可。